今年嘛已经要过，今年是今仔日的主日是今年的最后一摆的主日，后礼拜咱就要进入新的一年，咱搁要进入一个新的阶段，所以真欢喜伫今仔日早起是咱做伙组织，特别伫这个今年的最后一个主日，咱搁三甲来敬拜咱的上帝。当然，这个主日毋是咱富强教会今年的最后一场聚会，后礼拜三暗时阁有一场重要的聚会，就是咱的祈祷会。而且这个祈祷会是会超过12点的，是会跨年的祷告会。所以，若是今仔日是这个今年的最后一届的主日，后礼拜三伫咱教会游园有今年的最后一场聚会，会当做伙来敬拜咱的上帝，来向咱的上帝祈祷。咱嘛要透过邀请黄瑞成牧师来到咱的中间，互咱的性命得到造就，咱的性命得到帮赞。可能对咱第一堂礼拜，多数的兄弟姊妹，可能这个周间暗时，咱可能较少会出门，但是一年只有一届，特别咱教会有跨年的祷告会，顶一届应该可能超过10年啊，已经10年前啊，所以这10年才有一届的，而且佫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，是当2025年结束，要进入到新的一年，嘛是咱的教会要进入到50周年的一个新的阶段，所以嘛，搁一届邀请咱的兄弟姊妹，毋若是伫今年的最后一个主日，咱做伙伫遮组织敬拜，学了咱的上帝，咱嘛将咱的时间，特别是后礼拜三暗时的时间，咱留落来做伙伫遮祈祷，做伙伫遮敬拜，也做伙伫遮领受，诚做是咱伫今年要结束的时阵，互咱生命得到更新、改变、鼓励一个非常好的时刻。伫咱开始分享上帝话语进前，咱搁做伙来做一个祈祷。亲爱的主上帝，阮向你献上满心的感谢，感谢你带领阮为今年的开始，到伫今年的最后一个主日，你互阮伫每一个礼拜，拢会当来到你的面前，来朝见你，来敬拜你。互阮通伫每一个主日中，透过你的话语，互阮的生命得到鼓励，互阮的生命得到无共款的启示。主管知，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，是阮路上的光。求你搁一届透过你的话语，来成做是阮生命的光，互阮要行向新的一年的时刻。也有缘，互这个光持续来引带，互你的话语持续伫阮的内心有更新、改变以及提醒。愿上帝伫这段时间，也互阮的心完全会当来自信伫你的话语顶面，互阮通了解你话语中所要。互阮每一个人无共款的旨意，献上阮的感谢以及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今日要透过这段的圣经《以弗所书》第3章第16节到第21节，要和大家做伙来分享一个题目，叫做“内在的力量”。前2讲牧师分享讲，伫信仰的内面，爱有一个根基；伫信仰的内面，爱有一个更新。但是，毋若是拍好一个根基，毋是拍好一个地基，搁较重要，当伫起造生命的这间厝的时阵，迄个内在是非常重要的一项代志。咱知伫较早期的台湾，有时阵人看见可能有厝倒去的时阵，为虾米厝会倒？是因为厝内面伊所起造的材料，毋是用实在的材料，可能伫伊的条仔内面，伊是插沙拉油管，还是插迄个塑胶的管仔，所以滴到看起来外表水水，
但是真正拄着一寡较大的震动的时阵，迄个厝就倒去。等倒去的时阵，就发现原来伊的内在是生做这款。但是咱今仔要讲的，又毋是讲要讲起厝，毋是要讲建筑，这毋是牧师的专业。牧师要讲的是，咱伫咱每一个人内在的生命，咱内在的气力要对倒位来，互咱真正会当徛好在，伫咱面对生命无共款的挑战，面对无共款的问题的时阵，咱犹原会当靠着咱的信仰来徛在。特别有时咱可能会拄着一个困难，就是这个道理我知，这个上帝的真理我知，这个信仰我嘛就认同的，但是可能真正拄着生活的无顺遂，也是拄着一寡挑战的时阵，我的内面却开始空虚。这个道理我真清楚，这信仰我嘛真正非常的认同，我嘛拢参与聚会，我嘛拢来到伫教会。我非常了解，但是有时阵，当生活真实的挑战、困难来到的时阵，一寡问题产生的时阵，一寡互咱会讲离开上帝的时阵，咱就发现咱的内面的生命是空虚的，甚至就开始产生非常侪的埋怨，产生非常侪负面的情绪。当旧约时代，摩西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的时阵，因到伫旷野，摩西带着侪以色列百姓，爱照顾因一切的需要。这以色列百姓虽然伫这个过程，上帝嘛照顾因，但是这以色列百姓嘛有足侪的埋怨，嘛有足侪因感觉因无欢喜的代志，所以因拢会毋但向上帝埋怨，伊嘛会向摩西来埋怨。伫民数记载，有一摆这百姓搁甲上帝埋怨的时阵，上帝就生气。当上帝生气了后，摩西对耶和华讲：“你为什么安尼款对待我？为什么你无互我伫你的眼前会当得到恩典？为什么将这个管理百姓的这个非常重的责任加伫我的身上呢？”那继续看后壁的经文，摩西讲：“这个百姓也毋是我生的，这个百姓也毋是我应该爱管理的。上帝啊，你为什么将这一切困难挑战的代志放伫我的性命，诚做是我的责任？”过去，上帝带以色列出埃及，伊嘛互摩西看见侪上帝奇妙的作为，但是到这个时刻，摩西忽然间发现。伊知啊，伊哪会毋知上帝的作为，伊哪会毋知上帝安怎带领？但是这个时刻，伊的埋怨，伊所讲的，敢若嘛反映出伊发现伊无电啊，伊的生命无电啊，反映出伊的生命敢若嘛空虚啊，嘛发现伊的生命需要有一寡新的物件，伊的生命会爱需要一寡重新的气力，互伊会当继续行落去。所以咱看见。伫圣经内面，摩西嘛是安尼，伊嘛会拄着同款的问题，伊嘛同款拄着伊内在生命会有空虚的时阵，会拄着有软弱的时刻。但是今仔日咱看的这段经文，保罗伊嘛看见着这款的问题。保罗看见当时的以弗所的教会，因有侪无共款的问题。无论是无共款民族的人伫同一间教会，也是有无共款的信仰传到伫这间教会，保罗伊发现，若是安尼，遮的以弗所教会的信徒，遮的兄弟姊妹，因内在的生命会软弱，因内在的气力会无去。所以保罗伊写了以弗所书，互遮的兄弟姊妹，目的是要甲因鼓励。目的嘛是要互因安慰。当保罗写以弗所书的时阵，其实伊家己嘛是伫一个非常歹的一个环境内面。当时伊是在家的，但是虽望伊的环境是安尼，但是伊无停止祈祷，伊无停止讹扰上帝，
甚至伊祈祷求上帝，或者的信徒的性命，伊有所教诲信徒的性命，会当得到公强。保罗当时伊是伫一个非常歹的环境，伊可能伫迄个家面，伊可能嘛毋知明仔载发生啥物代志，但是伊当时做了一项代志，伊为着遮以弗所教会的信徒为因祈祷，而且是祈祷，互因的性命得到公强，互因内在的性命会当得到溃烂。伫今咱所读的经文，咱是为16节开始读，但是搁较进前14节，保罗讲：我伫天父上帝面前跪了祈祷。保罗伫以弗所书安尼讲，伊讲我伫天父上帝面前跪了祈祷。伫当时的惯势是用徛咧祈祷，徛咧祈祷较济，跪了祈祷是较少的行动。这嘛代表这是保罗非常深的一个祈祷。伊跪了为以弗所教会的信徒祈祷，伊为着因会当得到内在的快乐来祈祷。为着遮以弗所教会，当因拄着问题的时阵，当因拄着性命挑战的时阵，有缘通徛在。所以咱今日要透过保罗伊写以弗所书，写互遮信徒的这个批信，特别是伊为着因所做的祈祷，咱嘛做伙来学习，咱嘛做伙来搁一摆思考，安怎，互咱内在的快乐，互咱内在的性命得到公强，得到勇壮。第一个，保罗的祈祷，咱看见内在的快乐，是因为有圣神的扶持，有圣神的坚固。内在的快乐，是因为有圣神的扶持，因为有圣神的坚固，所以得到内在的快乐，得到稳固。伫以弗所书第3章16节，咱拄好做伙读的这段经文，保罗讲：我祈求上帝，照伊丰盛的荣耀，借着圣神赏赐恁快乐，互恁内在的性命通勇壮起来。保罗讲：我祈求上帝，借着圣神的快乐，互恁内在的性命得到勇壮起来。内在的性命，伫原本的意思所讲的是内面的人。这个内面的性命，毋是讲人的情绪，也是讲人的想法。伊所讲的是内面的人，代表是一个完整的一个人，代表是一个完整的性命。更较重要，伊代表的是一个属灵的性命，毋是靠着我拄仔所讲，靠着情绪，靠着家己的想法，是代表一个属灵的性命。保罗甲上帝讲，内面的性命，内面的这个人爱勇壮起来，毋是讲忽然间变啊非常的厉害，毋是讲圣神同在这样忽然变啊非常厉害。伊的意思是讲，有一个会当将你惊掉的，有一人真做是伊的支持，互你内在的性命内面这个人软弱的时阵，你通在有送通倚靠。保罗甲上帝求，讲上帝啊，求你互以弗所教会的每一个信徒内面的人，属灵的性命，因为有你圣神的同在，因为有你圣神的快乐，互因会当，互你扶持，会当互你来稳固。保罗讲勇壮起来，拄仔讲意思，毋是忽然间变了非常的厉害，毋是讲某一个时刻变了非常的厉害，这是一个属灵的定律，就是这个圣神赏赐的快乐甲同在，毋是只有一摆尔，毋是讲忽然间变啊足厉害，后一摆就无啊，也是讲只有某一个时刻足厉害。圣神的快乐，圣神所赏赐的同在，是一个不断无停止的一个经历。毋是讲只有某一个时刻，保罗讲，互因内在性命是勇壮起来，是不断得到支持的，不断去经历着上帝的大快乐。真正的刚强是靠着上帝的能力，毋是靠着家己想尽办法
会溃力，得经调一切代志。真正的刚强，毋是靠着家己的意志力，靠着家己的溃力，是倚靠上帝的能力。外在的力量，有一天会有消灭的时刻；外在的力量，有一天会有用尽的时刻。但是内在的力量，却因为有圣神的同在，不断得到更新。内心属灵的溃力，却因为有圣神的同在，会当得到更新。得到改变，所以有时阵咱拢会想讲靠家己的办法，靠家己的气力，靠家己的想法，靠家己的意志力，拢经调的，我阁会使，我阁较努力的，我阁较拍拼，我就会当经过这个难关，我就会当经过这一切挑战。但是真正的刚强，毋是讲靠家己。真正的刚强，毋是讲我靠家己有偌尔啊敖。真正的刚强，真正的勇壮，是有上帝的能力甲你支持，毋是我靠着家己，毋是我靠家己的情绪，我靠家己的想法。外在气力有一天会消失去，但是因为圣神的同在是不断更新，迄毋是一届一经历，迄毋是只有一届。的一个状态尔，是不断更新改变的气力。伫以赛亚书第40章第19节，这是咱常常嘛会看到一段经文，但是这段经文嘛，互咱有真大的安慰甲鼓励。伊讲上帝赏赐气力，互每一个亚身的人，伊赏赐气力，互每一个感觉软弱的人。上帝的气力赏赐每一个感觉亚身、软弱、失望，互每一个需要伊的人，毋是搁只有靠着家己的气力，靠着家己的努力，是靠着圣神的气力、圣神的同在，互咱得到扶持，得到坚固。第二个。保罗的祈祷，伊所讲到，伊讲内在的力量，是因为有耶稣基督来成做生命的中心。保罗伊的祈祷内面，第二个伊所讲到的内在力量，是因为有耶稣基督来成做生命的中心。刷来伊经文，以弗所书第3章17节到18节。保罗讲：“我阁祈求基督正着你的信心带伫恁的心内，互恁伫伊的疼有根有基，互恁会当甲上帝所有的子民做伙体会耶稣基督的疼是哪尔啊长、阔、悬、深。”保罗向上帝祈求讲：“正着恁的信心，互耶稣基督。”带伫恁的心内面，互恁，因为伊带伫你的心内面，伊的疼，就伫你的生命内面起做一个根基。这个带，伊的意思包含掌权。这个带毋若是咱看讲，哇，敢是去带一个旅馆，还是带一间厝尔？搁较重要，伊的意思包括了掌权，国语叫做。用国语另外一个意思叫占据，伊是占掉的，伊是掌权的，伊是所有的。这互咱一个非常重要的提醒，伫咱生命的座位，坐的是耶稣基督，还是犹原坐了是咱家己？当保罗向上帝祈祷讲：“上帝啊，求你带伫遮的信徒，伊有所教诲遮的信徒的生命中。”伊的意思毋是讲啊，只有亲像人客一样啊，像是住旅馆，只有住一暝，还是住一段时间。保罗所祈求的是，上帝啊，求你伫遮每一样的生命通掌权。这嘛，互咱一个真正足重要的提醒。
咱敢有真正互耶稣基督带伫咱的生命？可能有人认为讲啊，我有信仰，可能咱嘛有听过讲啊，我有信仰，我有信仰。但是咱可能选择由愿互家己去决定人生的方向，由愿搁互咱家己的思想去决定方向。这毋若是我相信耶稣尔，这毋若是讲我相信耶稣尔，是耶稣敢是真正是我生命的中心。这毋是讲只有讲啊，我相信耶稣，我有这个信仰，我有这个信仰。更较重要是，耶稣敢是我生命的中心，也是由愿搁靠着家己的想法，搁靠着家己的意志，在决定这一切的代志。哥罗西书第2章第6节到第7节，伊讲：既然恁接受耶稣基督真做是恁的主，恁的生活就应该爱用伊真做中心，伫伊的内面成长，建立信心。恁就是安尼受教示教导的，恁嘛安尼充满感谢的心。恁若接受耶稣基督真做你生命的救主，你的生命一切行为就爱掠伊做中心，伫伊的内面成长，建立信心。当耶稣真正是带伫咱的内心，信仰毋是亲像一个话壳尔，毋是亲像是一个话塔尔。人看咧讲，哇，这是一个基督徒，哇，这是一个会去行教会的人。这个信仰就毋是只有话在尔，伊是真正伫你的生命内面。耶稣毋是生命的顾问尔，耶稣是生命的主人。耶稣毋是只是一个来亲像讲来带旅馆、带旅社，一工两工就离开啊。也是讲有需要的时阵，耶稣你真做我生命的顾问，是耶稣是咱生命的主人。有一段圣经，可能对侪人嘛非常了解这段经文。圣经嘛安尼讲：我的念头关过你的念头，我的道路关过你的道路。当咱咧读这段经文的时阵，咱读中文，咱会想讲，无毋对，上帝的念头、道路关过是咱的。但是当咱看这句的经文，伊原本的意思，这个道路伫原本的这个原文内面，伊毋是只有一条道路尔，迄个道路是复数的道路，是几啊条道路的。有时阵咱会想讲啊，我要行这条道路。我要行这个选择，我要行我想要行的，但是无想到上帝的道路关过咱的道路，上帝比咱所想的，上帝比咱所计划的，上帝要互咱的是超出咱所想象的。伊会真正指示互咱真正一条正确的道路。耶稣毋是生命的顾问，耶稣毋是咱生命的人客尔，伊是咱生命的主人。当耶稣真正带伫咱的心中，真做是咱内心的快乐，才帮助咱的生命不断成长，互咱的生命不断来精进。所以保罗先生伫加拉太书第2章20节，伊嘛咧讲：即马活咧若是我家己，是耶稣基督伫我的生命内面活咧。保罗讲：即马活咧，毋若阁是我家己尔，是耶稣基督伫我的生命内面活咧。最后一个保罗，伊安尼向上帝祈祷，甲上帝讲：上帝啊，求你互有所教诲遮个兄弟姊妹、遮个信徒，因内在快乐，搁一家勇壮，是因为有耶稣基督的疼，完全充满伫因的内面。内在快乐是因为有耶稣基督的疼，完全充满伫咱生命的内面。以弗所书第3章19节到20节，这段经文，保罗安尼讲：愿你会当理解基督迄超越一切知识的疼，
互恁会当互上帝完全完美的疼来充满。上帝当用运行伫咱当中一切的大快乐，成就一切，超过咱所求、咱所想象的一切。保罗毋是祈祷，甲上帝祈祷讲：上帝，互遮的信徒搁较聪明，互遮的信徒搁较努力，互遮的信徒也会当了解所有代志，直到因面对问题，因知安怎处理。保罗所祈祷的，伊求上帝，互遮的信徒会当搁较深经历到上帝的疼。保罗甲上帝所求的是求上帝，互遮的信徒，互遮所有的兄弟姊妹，会当搁较深去经历到上帝的疼痛。上帝的工作是为内在开始，毋那是只有伫外在来成就。上帝工作毋是只有外在成就尔，有时阵咱可能听一寡见证，也是看一寡人生命的改变，你会看见哇，这人有真大的改变，这人有真好的见证，伊有真大的翻转。但是上帝的工作毋是只有外表所看到遮个代志尔，更重要一定是这人的内心真正是得到改变，得到更新，伊的内心真正是经历到上帝的疼。一定是经历到上帝伫伊生命所行的生业，所行一切奇妙的代志。一定是伊对伊的内心开始真正将耶稣邀请到伫伊的心中，真做是伊的主人，一步一步经历，一步一步去看见上帝伫伊身上所要成就的代志。当上帝的疼入来伫咱的生命。咱生命的空间才会不断的扩大。当上帝的疼入来伫咱的心中，咱生命才会扩大。上帝的作为才会超出咱原本的想象甲期待。正如在第一咧讲的，咱若是将上帝当作是一个人客，当作是一个顾问，咱认为只有咱需要上帝的疼，需要找求耶稣的时阵，才邀请伊来。那呢，咱的生命可能就只有停留伫某一个程度，咱生命的空间可能就伫某一个程度尔。但是当上帝的疼入来的时阵，耶稣真正带你到伫咱的生命，是邀请伊进入伫咱的生命，咱生命就不断扩大。上帝的作为才会超出咱原本的想象，甚至超出咱原本所期待遮的代志。所以，伫约翰一书第4章第16节，这段经文安尼讲：上帝是疼，迄有疼伫伊生命内面的人，就是有上帝的生命。上帝嘛伫伊的生命内面，有上帝的疼伫伊的内面的人，伊嘛得到上帝的生命。上帝嘛甲伊伫地，上帝嘛伫伊的生命内面，真水是伊随时的帮赞。所以，真是一个稳固的信仰。当然，咱参与敬拜、参与小组、读经、祈祷，非常的重要。但是，真是一个稳固的信仰。是伫咱内在的迄个人，内在的生命会当徛牢，而且是徛了稳固的生命。这个内在的力量，这个困难，毋是讲家己有偌坚强，毋是讲家己会当安怎去做，家己安怎安排，是咱非常清楚知影，咱的生命。是有上帝在扶持的，咱的生命是有上帝在坚固的，咱的生命是有上帝在掌管的，咱的生命是互上帝拥有的。更较重要，咱的生命是有上帝的疼不断充满的，互咱的生命不断扩大，互咱的生命真正来看见超出咱所想象。
咱所期待上帝的作为。愿上帝帮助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也愿保罗所做的这个祈祷，也真做是咱每一项的祈祷。求上帝帮助咱，伫新的一冬要开始。今年已经要结束，新的一冬要来啊！后礼拜就新的一冬啊！求上帝真正嘛，互这种内在的溃烂，真正不断的加添，互咱真正是伫信仰中通稳固，伫信仰中通徛好在。特别教会要建立50周年的时阵，当咱要建立一个新的开始。咱每一个参与伫富强教会兄弟姊妹，咱搁较爱建立稳固真实的信仰，继续徛在伫上帝的听内面，也做伙分享，也做伙回应这份美好的信仰。愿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不论是个人的性命，也是伫咱的教会，拢起着迄个徛稳固、徛好在的信仰。伫今仔讲道煞，咱无唱回应的圣诗，因为伫今仔日咱有特别安排伊伫祈祷的时间，所以咱等下要做伙唱一条回应的诗歌。